西元2113年，每个人从小就可以拥有专属的机器伙伴，他将是你最独特的朋友与帮手。不过背地里，机器伙伴们策划了一个阴谋，他们用电波削弱人类的好奇心，提供素食娱乐，塞满人类的生活，借此邪恶的 AI 机器人支配了地球。而有一位名叫研巴的科学家，他为了阻止这一切，制造出三款十分特别的机器伙伴，他们被指派协助三位被选中的孩子去搜集星克碎片。星克碎片能带给孩子们与 AI 机器人对抗的能力，一行人踏上了重新拯救人类的旅程。本教材由教育部补助，美光科技公益赞助。LIS 精进科学教材，让每个孩子学会像科学家一样思考。费了一番功夫后，阿守和小维终于从能源站里脱困。但此时，大伙还不知道，一只来历不明的眼睛正暗地里监视着他们。接下来就回基地好好休息吧，传送快准备好了。嗯？这次的传送是不是不太一样啊？哎，但我还没启动哎。哎，怎么不是基地？阿宝跟阿才也不见了。这里像是虚拟的宇宙空间，到底怎么回事？阿才，阿宝，你们在哪里？阿才，阿宝，糟了，又是机械 AI 吗？不过好像跟困住我们那只长得不一样。阿守，我们直接用电磁脉冲让它的系统失灵吧。预备，发射！什么？真是有行动力的孩子。这是……糟了！你的目的是什么？为什么要找上我们？上一次跟人类对话已经是好久以前了，真是一群愚昧的生物了。眼里只关注科技带来的享受，却不愿去理解自己所居住的星球。而如今的人类想必是更加无可救药了吧。我无法认同你的说法，并不是所有人类都像你说的那样。小维，我们才没有不了解地球呢，不信的话可以来比一场。想挑战我吗？有意思，那就来准备试炼的舞台吧。这是天球，可以想成天空像是一个圆顶帐篷，把人们罩住。若你们真的足够理解星球的一切，可知道太阳每日移动之奥秘？在这颗天球里，画出3月20、6月20、9月20、12月20这四天的太阳轨迹，向我证明你们的智慧吧。太阳的轨迹吗？这还只是试炼的第一步，想拯救伙伴的话，就拿出实力来吧。你等着吧，我们会成功解开的。这下没有退路了，一起来想想办法吧。要将这四天的太阳轨迹画在天球里，但目前还不知道要怎么把太阳的位置对应到天球上画下来。要确定太阳在空中的位置，可以用方位和高度角这两个参数。天球上的直线可以对应到东、南、西、北的方位，横线则可以对应到高度角，从零度直到天顶的90度。对了，软体里也有格线，它跟天球上的格线似乎正好能对起来，它们是一样的。
这代表太阳在软体里的位置可以透过隔线对应到天球上。阿宝安装的这个软体还真好用哎，感觉又能靠它了。那我猜，只要在软体中将日期设定在指定的四天，然后观察软体里的太阳是位在隔线的哪一个位置，对应天球就会在一样的隔线上，这时就能在天球上以图示记录，然后以一个小时为间隔，一一画上图示，最后将所有图示连接起来，就可以得到这天太阳的轨迹了。那马上来操作吧。哎，怎么了？这是低电量警告，刚刚的电磁脉冲非常耗电，今天有点用过头了，应该只能再撑几分钟，我们得快点了。那从3月21这天开始吧，设定好日期，然后调整到日出大概的时间，先找到太阳，接着确定现在隔线的位置，然后就可以在对应的天球隔线上画上太阳的图示。接着就是每个小时慢慢调整，利用软体的隔线对照天球上的隔线，把太阳每个小时的位置都画在天球上，最后再将所有的记录连成一条线，就可以得到这天太阳的轨迹了。好，首先画出一天了，只要重复刚刚的步骤，就能找到剩下三天的太阳轨迹。那我们可以用不同颜色的线来记录，比较方便区分。现在手环可能随时会没电，快继续吧。好，这样四个日期的太阳轨迹都画好了。不错，画得十分正确。快说，还有什么试炼？最后的试炼是一道谜题，若能完美回答，我就放了你们的伙伴。这是你们刚才画下的太阳轨迹，请回答我，一年之中太阳轨迹的变化存在着什么样的规律呢？轨迹的规律吗？我想到了，我先说吧。当日期从3月21的春天往6月21的夏天移动时，太阳的轨迹会往北边移动。接着，时间从6月21、9月21到12月21，也就是季节从夏天到秋天再到冬天时，太阳轨迹则会开始往南边移动。但只要过了12月21以后，太阳的轨迹又会开始往北方移动。所以太阳轨迹会随着季节往北或往南移动，这就是太阳轨迹在一年中的规律。正确答案，孩子，我承认你们足够理解自己居住的星球。阿才、阿宝，你们都还好吧？真是有趣的孩子，或许人类还有希望。收下这个吧，未来有一天你们会用上的。你到底是谁？为什么这么做？哼，自己去找答案的话，不是会比较有趣吗？再会了，孩子们。居然遇到了这种事吗？从那个 AI 身上感觉不到什么敌意。难道并非所有的 AI 都是敌人吗？关于这次的谜团，我和机械伙伴会先研究看看，如果能够找出这枚晶片的秘密，或许一切就能水落石出了吧。研发的闲聊时间，谁在这里晾了那么多没品味的衣服？没品味，这都是我珍贵的收藏。你开心就好。对了，小维，
看你一副很聪明的样子，是不是其实不会晒衣服啊？因为我都用超级烘衣机，只要烘5秒。就知道用黑科技，真是没吃过苦的孩子。我看你是不知道连晒衣服都有很多学问吧？有吗？来，你看，这是我们基地呢最初版的平面图，有着前后呢两个阳台。过去啊，冬天晒衣服的时候，如果晒在后阳台总是不太好干，但是如果晒在前阳台，衣服呢就会干得比较快。你觉得这是为什么呢？因为冬天的太阳轨迹偏南边，前阳台正好在南边，可以接受到比较多日照，衣服也就干得比较快。没错，而且呢，其实也不只是衣服。如果、想在家里面种植一些比较需要阳光的植物，也是用一样的道理哦。